一切产生于社会的问题，皆源于社会，自然可以在社会的解析中找到根源。人类社会问题的本质就是基于价值的不平等。如果能简易便捷地控制乃至消灭不平等的基础，自然没有了不平等发育的土壤。所以我们必须明了人类社会如何形成的，不平等是如何形成的，使我们能够轻易解决社会问题，乃至消除避免不平等。解决问题需要了解问题的根本所在。如果我们能够找到体现事物特性的最小结构，找到形成事物最小结构的逻辑，自然也就知道了事物形成的基础与基本特性。这种形成事物最小结构的逻辑是事物的原结构，比如金原子决定了黄金的特性。那么人类社会的原结构应该是什么样的？显而易见的是，没有人就没有人类社会。世界万物为人类提供生存繁衍的条件，一个人再强大也无法形成社会。可见人类社会原结构的基础是交互，至少是两人交互的结构，它可以拓展成三人或多人交互的结构，当然也可以强制要求三人甚至多人交互的结构。这说明人类社会的原结构是可变的，而原结构决定了事物的特性。这表明人类社会的原结构决定了我们人类能够走多远，能够达到什么层次的文明。人类的未来靠人类自己的选择，无论是消亡还是永续。从人类社会原结构的形成过程进行分析。假定有 A、B 两人， A 生产食物， B 制造工具。 A 发现 B 制造的工具可以提高自己的生产效率， B 发现如果直接从 A 处获得食物更方便自己研究制造工具。 A、B 经交互形成共识，20千克食物换1把工具。就这样 A、B 两人发现交互可以使彼此以更少的时间获得更好的生存条件，更高的生存效率。某天无论出于何种原因 C 加入进来， C 可能效率比不过 A、B， 也可能不懂生产制造，亦或是不想生产制造，但也很可能要躺赢。 C 决定制造漂亮的贝壳或小铜板或特殊的纸张，以下简称等价物，并与 A、B 交互，要求必须达成共识，称这样大家更加方便快捷。共识内容大致如下3条：一、A、B、C 以等价物来进行交互。2、A、B 以 C 认可的事物作为抵押物，如食物或工具，向 C 换取或借贷等价物。A、B 可以随时或限时拿等价物向 C 换回抵押物。3、只能 C 制造等价物。说到这里大家都明白，所谓等价物就是我们常见的货币，无论是古代还是现代。生产货币是权力和身份的象征。在古代，私造货币按数量以五行论处，我们无需考虑 C 通过什么方式与 A、B 达成的共识，也无需考虑借贷利息等衍生事物的影响，只需要关注这个小社会本身的运转。这里我们把 C 制造的事物称为等价物，这是一个充满了迷惑性的词语。迷惑性在哪里？且听下回分解。至此 A、B、C 社会开始运转，人类命运的齿轮开始转动。随着时间的流逝， A、B、C 社会迭代形成了诸多事物，如家庭、商业、政治、数字经济、Web 3.0、AGI， 也产生了诸多问题，如不平等、阶级、贫富差距、垄断、内卷、社会原子化、经济周期、历史周期率。同时也带来了2个关系到每个人的核心问题：一、人类社会的本质是什么？2、A、B、C 的社会结构有没有问题？也正是这一切基于交互的基础，决定了生命智慧的必然形成与形成逻辑，其形成逻辑又决定了智慧生命在这个宇宙中逻辑上的最终目的与意义。这些话题我们后面继续聊，欢迎大家留言交流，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关注我，下期咱们继续聊人类社会这个关乎你我他的事儿。